他这样。真棒，可以的，放在地上不？爸，不要打包包包，我就可以打包。爸爸，妈妈问你问题好吗？如果阿豹跟冰淇淋都掉到水里，你先救谁？嘿嘿嘿，那你冰淇淋就没有了吧？融化了吧？哎呦！哇，你感动吗，爸？你在家里，我在家里。爸，你，